什么是江湖？江湖就是人情世故。养太太就像养勤务兵，得勤着用，闲着就会出事。做马贼、做土匪都无关紧要，成则为王，败则为贼。混出名堂了，一切都好说，但千万不能做汉奸，那是死后留骂名的。这3句话是东北王张作霖的经典语录。1927年6月18号，张作霖在北京就中华民国军政府陆海军任大元帅、无罪大总统之权。张作霖成为国家的最高统治者，达到了人生顶峰。1924年第2次直奉战前，张作霖请苏联人员给东北军拍摄的宣传片。东北军兵强马壮，拥有当时全国最先进的武器装备。除了枪炮等常规的武器之外，他们还拥有强大的骑兵队伍，拥有丰富的马匹资源。在当时的陆战中，火炮是至关重要的武器，但是长期以来，火炮的机动性一直都是大问题。东北军有充足的战马，可以用6匹战马拉门75毫米的火炮，这是关内的军阀们所没有的资源。在东北军的队伍里，让人眼前的是医护兵编队。专业医护兵编队的出现，足以说明当时的东北军已经逐渐走上了近代部队的行列。东北军最让人眼前一亮的空军是，在当时还没有空战概念的年代，张作霖父子已经购买了近300架飞机，编成了4架飞行大队。这些飞机既能执行侦察任务，又能执行轰炸任务。在第2次直奉战争里面，张作霖的空军立在赫赫战功。拥有这样兵力的张作霖，在当时是当之无愧的东北王。张作霖是农民出身，小时候甚至经常吃不上饭。他是如何从一个草根一步步成为东北王的？中国军队要立足非常艰难，张作霖又是如何在日本、俄罗斯的夹缝中崛起的？张作霖的发展抓住了日本人的资助，但最后他也是被日本人炸死的。张作霖和日本人的恩恩怨怨是怎么回事？他到底有没有卖国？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张作霖的故事。张作霖字雨亭，1875年出生在奉天省海城县小洼村。张作霖的父亲叫张有才，张有才是当地的一个小移植者，张作霖是他第3个孩子。张作霖出生的家里不算很穷，张作霖经营着一个小杂货铺，收入比普通的农民还要高一些。然而张有才不走正道，他又赌又吸了一些鸦片，欠了很多赌债。因为债太多，他的杂货铺也倒闭了。因为家庭穷困，张作霖在其他亲戚的资助下，只勉强读了几年私书，认识字而已。张作霖16岁的时候，看到他家里实在太困难了，他就一个人离家开始到外面闯荡。当时的东北社会治安非常混乱，沙俄和日本的军队横行，各地都是土匪，人们的生活很艰难。张作霖流浪到了一个叫高坎镇的地方，在高坎镇，他找到了一个在大车店打杂的工作。当时的大车店是给往来的客商歇脚的地方。东北地区辽阔，从一个县城到另外一个县城要走很远，一般客商往来都是骑马或者赶大车，所以大车店除了要照顾住客以外，还要专门照顾住客的牲畜口。在店里面照顾牲畜口的工作是由一个伙计来负责的，他也正好一个半截子兽医。张作霖在大车店打杂的时候，他也跟着照顾牲口，他也学习了兽医的技术。后来他干脆就不当伙计了，在当地开了个兽医。那时候东北的土匪很多，马是土匪重要的生存工具，土匪的马生了病还要治。张作霖的兽医店就经常有土匪来光顾，他跟土匪接触多了，他对土匪的事儿很了解了。兽医店开了一段时间之后，由于世道太乱，张作霖经营不下去了，他只好把店给关了，另谋出路。当时清廷和日本在打甲午战争，朝廷在东北大量招兵。张作霖为了混口饭吃，选择了参军。他投入到了庆朝的义军中，当了一批骑兵。在战场上，张作霖作战勇敢，很快就得到了提拔，升为了一名小队长。他在军队里面刚混出点成绩，甲午战争清朝就战败了，他们这些新兵也被遣散了。张作霖带着几个月的军饷回到了老家。当时的张作是20岁了，他回到老家之后，去了赵家庙一个地主家的女儿家。当时东北已经成为了战场，到处都是各种带枪的人。老百姓为了升赵家庙，也成立了一个20多人的民团来保卫乡民，但是没有人懂得如何训练。张作霖当过兵时，他就被请出来当上了民团的头目。张作霖当兵的时间虽然不长，但他倒是有一些军事的本领。在张作霖的指导下，这20多人的小民团成为了当地战斗力最强的乡勇。在他们击败了好几波发起骚扰的土匪之后，名声大振。
周围20多个村庄看到赵家庙的乡勇如此厉害，也纷纷请张作霖来管理他们的队伍。这样一来，张作霖的民团就达到了100多人。当地有一个金寿山匪帮，经常很厉害，冲进村庄杀人抢劫。有一次，这波土匪把张作霖建成了民团，张作霖不仅把土匪赶走了，还杀了他们几个人，这都惹怒了金秀山的土匪。他们回去之后，立即出动了几个明悍匪，偷袭了张作霖的民团。张作霖的民团啊，平时都是在里面种田，有情况的时候才召集起来。这时候遇上土匪偷袭，他们根本无力抵抗。张作霖带着家族突出重围逃跑了。在逃亡途中，张作霖的夫人赵氏生了一个男孩，这个男孩就是张学良。几经轮转，张作逃到了八角台。八角台是台安县的一个大集镇。八角台盘踞着当时一个大的土匪头目，这个土匪头目叫张景惠。张景惠以前就听说过张作霖的名声，在跟张作霖打了交道之后，他心情舒畅，的队伍迁徙张作霖，自己充当副手。这个张景惠是后来东北军的元老，在张作霖打完交道之后，他还担任过安国军政府的陆军总长职务。张作霖在八角台站住了脚，他开始建立班底，训练自己的时候队伍，同时开始了土匪生涯。不过张作霖跟一般的土匪还不太一样，甚至可以说不算是土匪。张学良在的回忆中，他说：“我父亲并没有当过打劫那样的土匪，他就是跟他那些朋友做保险队。什么叫保险队呢？保险队就是你们这几个村庄，我给你们保护，你们每个月给我多少钱？如果有土匪来打你，我负责保护你，我来跟着他打。”在做保险队期间，张作霖跟各个匪帮打过很多次。当时他遇到一个叫海沙子的土匪来袭。海沙子这个人啊，势力很大林，他是辽西巨匪杜立三的手下。海沙子手下有几十个人计时跳墙，张作霖当时只有几十个人计时跳墙，双方差距相当悬殊。硬打的话，张作霖必败。东北的土匪啊，最怕别人说他胆小。张作霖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做出这样的挑战，海沙子如果不和张作霖决斗，那以后他也别想混了。于是海沙子就接受了和张作霖决斗，双方同时开枪，结果是张作霖手臂弹中，海沙子被打在头部，当场就死了。按照约定，海沙子的部下都跟着张作，海沙子的副手也加入了张作霖的麾下，这个副手就是汤玉麟令。汤玉麟后来成就了热河省主席，收编了海沙子的部下之后，张作霖的名声就响起了。当时辽西有4大匪帮，张作成了4大匪帮之一。1900年八国联军介入之后，沙俄的军队赖在东北不走。满清朝廷跟沙俄经过了2年的谈判，沙俄终于同意撤兵，满清朝廷收回了东北的曼哈顿权。收回曼哈顿权之后，清廷要增加在东北的军事力量。盛京将军曾琦在当地招兵买马，也接受了土匪的招安。张作霖觉得这是个机会，他认为一直当土匪没有前途，他就率领手下投靠了清军，接受了招安。招安之后，张作霖被选为游击马队管带，他开始了正规军的生涯。张作霖的头脑非常灵活，他对官场的人情世故很快就能得心应手了。张作霖在当土匪的时候积累了很多财宝，他把这些财宝都拿出来用来贿赂上级官员，这样他的官场很快就立稳了脚跟。1904年，日俄战争在东北爆发，东北陷入一片混乱，而清政府打出了中立的旗号，两边谁也不帮。在辽西境内，很多地方武装和土匪都配上了日本或者俄罗斯授的鹰犬，比如金山、巴布扎布、杜立三、冯德龄等。他们队伍都被俄罗斯或者俄罗斯了，被日本收买为他们效力。张作霖跟这些地方势力已经不一样了，他已经是清政府的官兵了，他需要执行清守中立的政府命令。但是呢，他又感觉到这是一个趁势乱捞的好机会。我们说过，张作霖的头脑非常灵活，看到机会绝对不会放过。张作霖虽然表面上没有投向俄罗斯或者日本相关方面，但是他在两国的战争中见机能力，见风使舵。在战争初期，他看到俄军占据优势，他就收了俄军的钱，暗地里为俄军提供情报，并且帮俄军收集粮草。他也曾经让自己的部下换上俄军的军装，骚扰小股日军，缴获了一些粮食日本收入。后来战争形势发生了变化，日军占据了优势，张作霖又倒向了日军，余额增加。也是从这开始，张作霖开始跟人的时候有了因果。
张作霖在保卫日俄战争里面获得了很多福利，包括金钱和武器。有了金钱和武器之后，他就开始扩编队伍。日俄战争结束之后，张作霖的游击队已经扩编了3个营了。由于他对上级军官打了分好，这时候他又获得了升职，成为了奉天巡防营的前路统领。接下来，朝廷给他派出了一项艰巨的工作，就是剿匪。日俄战争结束之后，清政府在东北最大的麻烦就是各路土匪。张作霖是土匪出身，他对土匪很熟悉，对剿匪很熟练，所以在剿匪方面，他被清廷委以重任。张作呢也不负重任，他连续剿灭了几股大匪帮。他击杀了辽宁西巨匪田玉本，收编了田玉本手下的1000多人，然后他又设计擒获了东北最大的土匪杜立三。这个杜立三非常狡猾，当时日本人都拿他没办法，结果被张作霖给剿灭了。张作霖干掉杜立三之后，缴获了大量的白银和拨款，张作霖又是赚了计，然后张作霖又打跑了更难对付的曼哈顿的猛匪。几年下来啊，张作霖剿匪功绩显着，官职也跃升逊。在辛亥革命前期，他率领的部队已经达到了5000人的规模。1911年辛亥革命的爆发，给张作霖带来了新机遇。革命党人在东北的势力很大。革命党人在东北深耕多年，在新军里面，北洋镇第6统治者吴禄贞、北洋第2镇统治者张绍曾、第2混成协的南天卫都是革命党人军士。参赞张荣也是一个秘密革命党人。协商议局里面，议长吴敬琏本来是立宪派的积极分子，但他对清廷的假立宪很失望，也加入了革命的阵营。革命党人靠着这些力量开始策动东北独立。清廷在东三省的总督是赵尔巽。赵尔巽收到这些革命党人要造反的消息，他觉得大势已经去，要放弃东北，逃回北京。但是这个时候有一个人来找赵尔巽，他要保赵尔巽。这个赵人呢，就是咨议局的副议长袁清凯。咨议这个机构，我们以前讲过，是清廷在立宪的过程中，各地民选在协商议局里面办公的，都是当地士绅选出来的代表，相当于民间的力量派。奉天协商局的议长是吴敬琏，副议长是袁金凯。吴敬琏能当上议长，是的，名望资历比袁金凯要高，但是要论势力，袁金凯在当地实际的能量是很大的，是绝对的地方力量派。像袁金凯这样的地方士绅士，他本来对保清廷还是对支持革命都没有定见，但是革命党人策划独立，要组建新政府的时候，他们只拉了吴敬琏，没有拉袁金凯。这代表着在革命党人要成立的新政府里面没有袁金凯的位置，这样一来，袁金凯就只能选择保清廷了。袁金凯找到一点赵尔巽商量，他跟赵尔巽说：“你不要走，我和张作霖支持你。张作霖是我的把兄弟，我跟他商量好了，他秘密带兵进城，在革命发动党政变的时候，由他来助你平定叛乱。”张作霖当时有5000人马，他收到袁世凯的消息之后，尚未怀疑，直接决定保清。他秘密带兵进入到了奉天城。1911年11月11号，革命党人原本的计划是在这一天成立国防部会的会场，逼迫赵尔巽下台，然后宣布奉天光复。结果被张作霖提前控制了现场，蓝天卫武警，连这些革命党人都被张作霖给震惊到了。本来计划起事的混第2成协也被占领了，完全不听蓝天卫的指挥了。革命党人的起事失败了，张作霖成功地保住了清廷的总督赵尔巽。清廷知道奉天镇压住了革命党之后，对张作霖大为嘉赏，致力张作霖为关外练兵大臣，第24镇统治，并兼任奉巡天镇防营总办。张作霖登台后发出了更激进的声音，他接二连三地发布通电，要求南下亲王要扑灭革命党。虽然呢他只是做样子，并真的出兵，但是他的发声让全国都知道了东北这块地方出来了一个新的军事强人，名叫张作霖。1912年，清帝退位，袁世凯就任民国大总统。袁世凯曾为了稳定东北政局，为了防止革命党的闹事，他对积极镇压革命党的张作霖很是笼络和重视。袁世凯把张作霖的巡防营改编成陆军，从而他为民国陆军第27师师长。张作霖看袁世凯抛来肝胆汁，他也顺势巴结袁世凯，对袁世凯处处奉承。不过袁世凯对张作霖的态度呀，是一边要利用，一边是节制。袁世凯特拉信任的张形象西派到东北，出任奉天将军，节制奉天、吉林、黑龙江3省的军务。要说张鸾锡啊，跟东北是有过渊源的，尤其是跟张作霖有意见缘。在清朝时期，张鸾锡在东北做官，就是他招安的张作霖。当时张鸾锡同时招安的另外一个大土匪是冯德龄，
现在奉天的军事情况，两个最大的兵力派就是张作霖和冯德龄。张作霖是第27师师长，冯德龄是第28师师长。张作霖是对张作霖和冯德龄有恩，正因为有这么一层，袁世凯把张作霖派到东北出任奉天将军，他以为通过这样就能使东北局势得到稳定，但又令他不愿意到张作霖和冯德龄为了争夺权力，他们联合起来，在军务政务上处处排挤了张许熙。张许熙当时已经71岁了，他无力再和他们争强斗胜，只干了1年，张许熙就跟袁世凯请辞了。张小西走了之后，袁世凯调了段祺瑞。段志贵既是袁世凯的嫡关系系，他跟段祺瑞的也很好。段志贵跟张小西不一样，段志贵当年壮年，而且出身也好。段志贵是北洋武备学堂出身，留学日本，带过兵，也有自己的部队。这样的上品，张作霖就不能硬来了，只能讨好。为了讨好段祺瑞，张作霖收集了各种古玩器物送给段祺瑞的父亲。1915年底，袁世凯复辟帝制，复辟帝制的行为引起了南方护国军的讨伐。在护国军讨伐之后，袁世凯被迫取消帝制。这时候的袁世凯人心背离，政权不稳定。作为袁世凯的嫡系，段祺瑞也受到了影响。张作霖东北军人提出了奉人至奉行的口号，成功地赶上了段祺瑞。袁世凯当时正在跟南方的护国军比较量，他不想北方也出事儿，如果北方再造反，他的处境就更加麻烦了。在奉这种形势下，袁世凯只能安抚张作霖，他精英荐张作霖为圣武将军、任天勋暗使。袁世凯很快就因病去世了。在袁世凯去世之后，李元洪继任大总统，段祺瑞出任内阁总理，张作霖开始附庸段祺瑞。无论段祺瑞说要克，张作霖都表态坚决支持。在此期间，张作霖和段祺瑞进入了蜜月期。黎元洪和段祺瑞的北京政府正式领导张勋为奉天督军兼奉天省长。张作终于如愿以偿，掌握了奉天的军政大权。此时，张作霖新编了第29师，还借1917年张勋复辟的机会，降服了冯德龄，夺了冯德龄的第28师。到了这个阶段，张作霖掌握了奉天的绝对统治权。接下来他做的就是吞并黑龙江和吉林。当时黑龙江的督军是毕桂坊，毕桂坊是北京派来的官员，并没有军权。在当地有军权并有权许兰州，许兰州是黑龙江陆军暂编第1师师长。许兰州和毕桂坊并不和睦，他一直在觊觎督军的位置。张作霖发现黑龙江的内部矛盾之后，一直在暗中支持许兰州。1917年，北京发生了复员之争，段祺瑞被迫下野。为了支持段祺瑞，皖系的军阀纷纷宣布独立。张作霖发现机会来了，他也宣布独立，而且他要联合吉林、黑龙江2省督军一起独立。黑龙江督军毕桂芳持态度，不愿独立许兰州受到张作霖的支持，公开使用武力逼迫毕桂芳辞职。许兰州赶走了毕桂芳之后，他也没能控制住阵，遭到了黑龙江其他将领的反对。驻防呼兰的骑兵旅旅长英顺和驻防海伦的第1师第1旅旅长巴英前对抗他。那么呢，黑龙江内部就出现了2大势力对峙的局面。张作趁虚而入，他劝了段祺瑞，为了平息黑龙江的纷争，把许兰州调离了黑龙江。张作霖推荐他的儿女亲家鲍贵卿做了黑龙江督军。就这样，黑龙江进入了张作霖的势力范围，东3省就还剩下吉林了。当时吉林的督军是孟恩远，孟恩远是标准战练兵的时候就跟着袁世凯的，后来他当上了吉林督军，是真正的北洋系元老级别将领。孟恩远在吉林经营多年，根深蒂固，要动孟恩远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张作霖由于搭上了段祺瑞，支持段祺瑞武力统一南方，所以他被皖系捧上台的大总统徐世昌积分为东3省巡阅使。东3省巡阅使这个职务，在名义上已经可以统领奉天、吉林、黑龙江3个省了，但实际上吉林还不是他的势力范围。张作霖为了得到吉林，他就诱使吉林的士绅向国务院以及东3省巡阅使公署控告孟恩远的8大罪状，然后他派代表进京恳请罢黜孟恩远。当时是1919年，北京政府是段祺瑞的皖系执政，孟恩远是偏直系的力量。段祺瑞就站在了张作一边。北京政府派遣孟林远一个授卑将军的空职，让他进京供职，实际上就是抽架空，让他出吉林督军的位置。
同时，北京政府提名鲍贵卿为吉林督军，提名孙晨为黑龙江督军。鲍贵卿和孙烈臣都是张作霖的人，对于北京的命令，孟恩远拒不服从。在北洋时期，恐怕想动一个地方上的督军，不是一纸政令能够做到的，需要打武力的震慑。张作霖看到孟恩远不服从，他就直接来硬的。他派出第27师师长孙烈臣担任南路总司令，派出第29师长吴俊升担任北路总司令，进行南北夹击，武力攻伐吉林。孟恩远见自己的兵力打不过张作霖，在武力师的逼迫下，他不得不让出吉林的控制权。到此为止，张作霖就控制了奉天、吉林、黑龙江，完全成为了名副其实的东北王。张作霖成为了东北王之后，他的野心继续扩大，他的部分向关内拓展，要在关内拓展势力。1917年的时候，北洋政府是段祺瑞在主持，孙中山在广东成立了护法军。段祺瑞为了国家统一，引发了统一南方的战争。段祺瑞政府的悔恨，引发各路军阀出兵南下平定孙中山。张作霖也是被发起的对象。1918年初，段祺瑞手下的徐树铮为了收买了张作霖，他给张作霖提供了一批武器。但是这批武器呢，不是通过正常途径提供的，因为用武器收买，这个传出去不好听。当时北京政府购买了一批武器，徐树铮就运输了张作霖在秦皇岛劫持了这批武器，然后张作霖在徐树铮的授意奉下，率领奉军入关。在天津军粮城设立了奉军司令部，徐树铮让军入关，是让奉军到湖南前线帮助皖系攻打孙中山的军队。不过张作霖入关之后，率领军队往前走了一段，没走，他找个理由就撤回了开往湖南的军队。张作霖很清楚啊，打这种仗对自己有什么好处？这种替别人打仗、死自己兵的事儿，张作霖是不会干的。张作霖答应徐树铮的真正目的，就是想借着这个机会，把自己的势力范围伸向关内。段祺瑞统一南方的战争打到了一半，在前线的吴佩孚就也打不了了。直系的吴佩孚反过来把矛头指向了段祺瑞。1920年爆发了直皖战争，段祺瑞的皖系和吴佩孚的直系打起来了中。张作霖对外表示独立，不参加战争，但实际上他以军粮城为中心，在天津北仓地区部署了重兵。直皖一战争打起来，他的奉系就加入到了直系的阵营，直系和奉系一起把皖系打得大败。在直系战争结束之后，段祺瑞下野，皖系瓦解，直系和奉系共同入驻北京。直系和奉系入驻北京之后，在组建内阁的时候，双方明争暗斗，都想暗插自己的人，最后直系和奉系又打起来了，这就是第一次直奉战争。在第一次直奉战争中，但是直军与奉军双方兵力相当，吴佩孚的军事指挥能力稳定地胜过了张作霖，而且吴佩孚首次使用飞机参战。在中国的战场上使用飞机轰炸还是第一次，这引起了奉军的全线溃乱，奉军被直军打得大败，张作霖撤兵回到了关外。回到关外之后，张作霖决定励精图治，日后战。他开始整顿军事，改变军制，全面建设海陆空三军。张作霖接受日本的援助，购买了大量先进的武器。他上次打败仗吃了没有飞机的亏，这次他下决心要组建空军。作霖父子花重金在西方采购飞机，在1924年之前，他们总共购买了近300架飞机，组成了4个飞行大队。张作霖还聘请了大量的日本军事顾问对奉军重新训练。经过2年多的整军，奉军在实力上增长了一大截。1924年，第2次直奉战争打响。在战争前期，直奉两军旗鼓相当。当战事打到焦灼的时候，直系的冯玉祥突然倒戈，让吴佩孚措手不及。在张作霖和冯玉祥的配合下，吴佩孚大败。张作霖打赢了之后，奉系势力再次进入关内。张作霖的奉军一路南下，控制了直属、山东、江苏、安徽等地区。1925年5月，奉军进入上海。到了此时，奉系势力范围达到了历史的巅峰。但好景不长，10月15号，浙江督军孙传芳通电攻伐奉军第3次直奉战爆发，在南方奉军被孙传芳的大败。恰在此时，奉军内部又爆发了郭松龄反事件，冯玉祥也来了。冯玉祥跟郭松龄暗中勾结，一起进行了南方奉军。在多方的打击之下，奉军的先势十分危急。为了解决郭松龄造成的内部危机，张作霖和日本达成秘密协议，日本出兵干预，协助张作霖击败了郭松龄。
然后张作霖又联合吴佩孚击败了冯玉祥。在击败了冯玉祥之后，张作霖又联合吴佩孚击败了冯玉祥。吴佩孚虽然又组织了14省联军，但是吴佩孚的嫡系部队剩下的已经不多了，他的主要兵力都是各地顺归的小军阀，并不能打。这时间已经到了1926年，张作霖和吴佩孚来不及内斗了，因为南方的国民革命军北伐来势汹涌，已经打进湖北了。1926年，北伐军攻占武昌，把吴佩孚的军队打得没剩多少了。张作霖看准这个机会，继续扩大势力。他组建了安国军，自己为总司令，经投诚指挥的孙传芳和自己的老部下张宗昌为副司令。按理说奉系和直系都是北洋派系的，应该团结起来打北伐军。但是张作霖并没有直接和北伐军开战，而是把苟延残喘的吴佩孚打得逃往了四川，又抢了他吴佩孚河南的地盘。在吞并了河南之后，1927年6月18号，张作霖在北京政府就任中华民国军海陆军大元帅，无罪大总统之权。张作霖成为国家的最高统治者，达到了人生顶峰。我们来回顾一下张作霖从一个兽医做到土匪头目，再到被招安，日本他抓住乱世中的每次机会，最终实现拥有最高权力。在这一路的过程中，他的判断力和胆识肯定是常人的，但是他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崛起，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就是人的支持。张作霖了日本人的哪些支持？他又是用什么做的交换？他到底有没有卖国？最后他又为什么被日本人炸死？皇姑屯事件的真相又是什么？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张作霖得到和日本人的恩恩怨怨。日本在近代发展的道路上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叫政策大陆体系，它讲的是日本近代扩张发展，作为一个岛国，日本本土已经难以容纳日本的发展了，所以一定要向海外扩张。向海外扩张就造成日本从一个岛国变成一个大陆，跟日本挨着的就3个国家，最近是朝鲜，然后是中国和伊朗。所以日本发展起来之后，对这3个国家一直都是虎视眈眈。通过1894年、1895年的甲午战争，日本把朝鲜变成了独立主权的国家，实际上就是把朝鲜变成了日本的殖民地。然后又通过1904、1905年的日俄战争，日本抢走了在俄罗斯东北大连、旅顺的租界地，也抢走了南满铁路的利益。这些在东北的利益，日本称之为是他们的满蒙权益。日俄战争的结果虽然日本人打赢了，但是日本的牺牲也很大。日本认为满蒙权益是他们拥有了20亿资金和20万生命换来的战利品。20亿资金和20万生命换来的满洲也成为了一句惯用语，深刻影响了日本人对于满洲的思想和感情。所以归日本不仅不会把满蒙权益还给中国，还要在东北攫取更多的利益。当时的日本顾及到英美等西方列强的态度，不敢直接干涉中国内政，所以他们需要在东北扶植一个地方军阀来帮助他们扩大利益。他们找到的人就是张作霖。张作霖第一次跟日本人打上关系是在日俄战争的时候。在日俄战争升级，日军紧张上风，张作霖开始与日本人合作，他主动前去视察日本的有关官员。张作霖面向日本关东都督福岛安政、朝鲜总督寺内正义等人表达亲热的愿望，争取日本人民的支持。日本方面经过评估，认为张作霖是一个可以投资的人。出任寺内内阁的外务大臣后藤新平，在他写的《日之冲突真相》一书里面，他曾经分析过日本为什么会选中张作霖。在书里面写的是，张作霖并无换泽图履历，与中央亦无密切关系，而在满洲有特殊之势力与地位，州则无地位，盖以满洲为唯一日本之势力范围也。张氏心中唯有势力欲，无他种之事。彼认日本在满洲有绝大势力，反对日本于彼不利，对日本于彼有利。若利用此特殊之地位，照其心中所认知者而行别，而张氏将掌满之之王，而亦能利用张氏在满洲为所欲为。从后藤新平的描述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日本人认为张作霖不是正统的仕途出身，跟中央没什么交情，满洲是张作霖唯一的势力范围。离开满洲，张作霖没有任何地位。他们认为张作霖心里唯有势力欲，没有其他知识。而且呢，日本认为张作霖是认可日本在满洲有绝对的势力，反对日本对他不利，帮助日本对他有利。他们可以帮助张作霖称霸满洲。
而日本也可以通过张作霖在满洲作所欲为，双方相互利用，各取所需，所以这就是张作霖和日本合作的基础。在合作中，日本人为了避嫌，对张作霖的支持比较隐晦，比如暗中卖军火给日本张作霖，派顾问出谋划策，在关键时刻给张作霖的竞争对手制造麻烦等等。在张作霖吞并黑龙江的时候，许兰州向日本求援，这个时候已经决定支持张作霖了，他们就拒绝了许兰州的请求。在张作霖吞并吉林的时候，日本人搞生长宽城的事件，把吉林督军孟恩远拉下台。张作霖从1916年掌管奉天，到1919年掌管整个东三省，只花了3年时间，这里汲取边日本人或明或暗的支持。那张作霖对日本的回报是什么呢？首先，一户中日合办的企业在东北出现，这些企业涉及的行业包括钢铁、煤炭、铁路、银行等，都是关系到经济命脉的行业。所谓中日合办企业，实际上跟日本人单独经营都有区别。日方在企业中所得的份额中，约有他们超过应得的份额。中方获得的股份一般都是森林矿产等自然资源，或者是一些日方不能合法获得的部分。第二，张作霖允许日本在东北专辑精选的新闻报刊。第三，张作霖默许日本在东北峡谷了一些铁路。峡谷铁路是日本在东北拓展渗透的方式。铁路不仅能够掌握交通权，能够控制资源运输，还能控制铁路沿线附属地，获得驻兵权。根据前面我们说的这3点，我们来看看张作霖掌控东北时期日本对东北的渗透。1918年4月，中日合办的本溪煤矿成立。1918年9月，四平到郑家屯的铁路通车。这条铁路是袁世凯执政时期，日本就找袁世凯要索取的。袁世凯一直到死都没有给日本人重建，但在张作霖日本的配合下，四郑铁路通车了。1918年9月，日本重建在沈阳开办支边银行。1918年12月，人在哈尔滨专题西伯利亚新闻报。1919年1月，中日合办在天津成立了锦西煤矿公司。2月，日资的满蒙纤维工业公司在沈阳成立，中日合办的中东海林实业公司开办。1919年3月，中日合办的天途铁路公司成立，中日合办的田师傅沟煤矿公司在西本成立。这是列举的一些在张作霖执政期间日本在东北发展的例子。这段时间也是张作霖和日本的蜜月期，双方来往非常密切。张作霖经常公开发表亲日公开言论，他还派人前往日本参观学习、交流接触感情。我们再来说一些日本直接给了张作霖的军事援助。第一次直战奉军战败之后，张作霖退回到关外，然后开始整军，重点发展自身的力量。从这时候开始，一直到第2次直奉战争爆发，日本之前给了张作霖大量援助。日本方面认为如果直系战胜系，直系就会进入到东北。直系的背后是英美在支持。英美此时对中国的政策是对华公关论，一定会要求日本让出在东北独占的权益，各方利益均分。在这种分析下，日本就加大力度来支持张作霖。只有张作霖掌握东北，日本的满蒙权益才能得到保障。根据统计，在第2次直奉战争和战争之间，日本陆军实际给张作霖提供的军火有万人支，子弹1000万发，各类炮弹数千发。这一批武器对于奉军取得第2次直奉战争的胜利具有重要作用。日本陆军省和关东厅指示满铁协助张作霖，使奉系能够通过满铁将黑龙江吉林的部队和武器运到天，然后将集中在奉天的军队再运往营口，进而转运至锦州和山海关前线。日本在运输方面的支持是奉军在战斗中保持战斗力并最终获得胜利的一个重要因素。第三，日本还向奉军提供了大量的军事情报。当时日本的驻华军事机关在中国的各个部队中都有安插耳目，可以说日本对中国各地各个军阀的状态都非常明确。日本关东军把对奉军有影响的情报直接传递给张作霖，其中就包括冯玉祥所率的直系第3军的动向、执行后勤的运输、山海关前线执行布阵情况等等。这些情报为奉军获得战争的主动权提供了条件。第四，日本还向奉军派出大量军事顾问，直接帮助奉军作战。从这些内容我们可以看，在第2次直奉战争里面，决定战争胜负的不仅仅是冯玉祥的倒戈，日本对奉军的帮助是至关重要的。
张作霖能打赢直奉战争，奉军入关日本的帮助。随着张作霖入驻北京，张作霖对日本的态度有了变化。当时中国国民的排日情绪已经比较高涨了，张作霖也不敢当汉奸。张作霖有句话说的是：做马贼做土匪都无关紧要，但千万不能做汉奸，那是死后留骂名的。我们从张作霖的一次演讲中也能看出一些1925年12月29号，张作霖在大帅府做过一次演讲。他在演讲词里面有这样的话，他说：买卖人不要小看自己，英国一个东印度公司就会给印度灭亡了。今天的南满铁路公司就和东印度公司一样，灭亡我们中国的大本营。从张作霖说的这句话，我们就能听出来，他对日本来说是有很大的戒心的。曾经当过东北大学的校长文化一，他和张作霖有过集。他回忆的时候说张作霖在利用日本支持的时候后，他答应了日本人的上述要求，事后多半是不履行的。有一个非常明显的例子啊，就是日本帮助张作霖镇压曾岭叛变的时候，张作霖答应了日本人的很多要求，最后他都拖着不给办。当张作霖入驻北京之后，他不仅对日本人的要求阳奉阴违，而且还主动接触日本。张作霖尝试接触英美在东北进行陆港大开发，以此来制衡日本。日本在东北的经济掠夺主要是靠铁路和港口，铁路是南满铁路，港口是旅顺大连的港口。张作霖的计划是自己重新建立一套运输体系，这个项目叫陆港大开发。陆港大开发是要但是峡谷一条和满铁线的铁路，这条铁路要贯穿东三省，直接通到日本葫芦岛，然后再大力开发葫芦岛港。这样呢，铁路连接港口，货物就可以直接出海了。张作霖的这个计划如果实现了，势必会对经济造成严重打击。张作霖没有，他就想引入英国和美国的资本，他想引入英国的力量来制衡日本在东北的力量。张作霖手下的官员开始密切地跟英美方面接触。英国和美国方面呢，他们在中国军阀的混战中本来就是投鼠忌器的，现在吴佩孚已经被打败了，他们就需要重新寻找代理人。现在最有实力的就是张作霖的军队，还有蒋介石的国民革命军。但是国民革命军是苏俄支持的，蒋介石打出的口号是打倒帝国主义，废除不平等条约。英国和美国想保护他们在中国的既得利益，很显然不能跟蒋介石合作，所以张作霖是他们唯一能合作的对象。英美方面开始都跟张作霖合作，双方意向谈判一直很顺利，一直谈到英国麦加利银行在奉天商务分行，美国纽约银行也决定在奉天商务分行。这个计划大银行在奉天商务分行之后，天将变成国际经济市场，打破日本的垄断。对于张作霖这样的动作，日本当然是很清楚的，他们认为张作霖越来越难以奉行控制了。关于张作霖陆港大开发的任何一点进展，都在刺痛日本敏感的神经。对于投资东北，英美一直都是在商谈，并没有做出实际的行动。他们这么做的具体原因呢，是南北战争并不明朗，英美并张作霖的缝隙一定能打赢南方的国民革命军，他们也不敢出手投资。随着战事对奉军越来越不利，张作霖就尤其需要英美的军队，样呢，奉系和英美的交涉就陷入了一个死胡同。英美必须等到国家明朗有意愿深入洽谈合作，而奉系呢认为国家越部队需要外援的注资，两国的外交陷入了僵持。奉系和英美的间隔走动并没有产生什么实际效果，但是呢，这种区域合作的趋势却一直在刺痛着日本。张作霖和日本的交恶，还有他对满蒙学案的拖延。满蒙学案指的是什么？满蒙学案是指从清朝开始一直到民国的北洋政府，中国在日本的武力或其他形式的逼迫下签了很多不平等条约。这些不平等条约，中国有的履行了，有的没履行。中国没履行的，日本方面就把它叫做悬案。这些满蒙悬案都是什么呢？我们举一个例子。先说一个中国和日本历史上经常提到的商租权纠纷。日本在袁世凯时期和北洋条约签过明制，在明制条约里面规定了日本人可以在中国东北的南京地区自由租赁地皮，用来居住、经商和耕种。在签这个条约的时候啊，袁世凯是被日本逼迫着签的。袁世凯签了条约之后，他牵挂不了日本人，但是他可以管住中国老百姓啊。世凯就搞了法令，严禁中国人出租地产给日本人，这样就相当于在暗地里拒绝履约强制签的协议。
多年以后呢，张作霖在东北掌权的时候，他也学习袁世凯，用这种方法来制止土地使用权的流失。我们在看日本史料的时候啊，经常能看到里面写到，当时日本人在东北面临着难涨价的问题，就是这个原因导致的。这是商租权的选案，还有领事权的选案。领事权也是在明治条约里面有记载的。这条是日本要求有在东北各地设置领事馆的权利。日本要设置领事馆，不仅仅是方便在几个地方设置领事馆，比如陈阳、长春、哈尔滨，他们是在很多的县城里面都设置了领事馆，这样他们就可以在东北各地沿线进行军事间谍活动。袁世凯在签了条约之后，也给日本处处设置障碍，日本人的领事馆设置未成。到了张作霖的时候，张作霖答应过日本人要让他们设置，但是具体实行的时候，张作霖在暗中引发员工聚集抗议，员工一抗议，张作霖便愤怒了，说让日本人再缓一缓。就这么一拖再拖，日本人的领事馆计划也没完成。在满蒙学案里面，更多的都是关于峡谷铁路的。日本人想在东北修更多的铁路，包括集会铁路、长岛铁路、开海铁路、桃城铁路等等。这些修铁路的计划，日本都是通过资助北洋政府或者强迫北洋政府等等各种方式吧，跟北洋政府都接受秘密协议，但张作霖都找各种理由推脱，不给日本人办。张作霖方面拖着满蒙巡案，一方面又做陆港大开发，这都是限制日本在东北的发展。日本朝野都认为张作霖忘恩负义，帮他之后却抛却了日本的利益。在这种情况下，对东北地区的控制如何加强，日本内阁和军部少壮派产生了不同的意见。以田中义一为首的内阁认为，在学术上应该英美的态度不能做得太前瞻性，还是要继续支持张作霖，通过张作霖扩大对东北的控制。军部少壮派却认为，既然张作霖已经不听话了，就直接控制东北。1926年，国民革命军北伐一路推进迅速。到了1928年，北伐军已经打过了长江，这个时候日本的危机感就来了。日本不希望中国统一，中国首先希望长期一个分裂国家，日本就可以不断地扩大在中国的利益。中国希望统一了，日本再想浑水摸鱼就难了。第二，日本担心国民党打到了北方之后，就会威胁到日本的满蒙权益。在日本的眼里，国民党的北伐军是被苏俄资助的，所以国民党和共产党都是被赤化了的军事力量。国民党如果打到华北了，也就等于在南面威胁到了东北地区。苏俄又一直在北方东北虎视眈眈，所以对于北伐军的进展，日本有深深的不安全感。1927年，蒋介石第一次下野到日本访问的时候，蒋介石跟田中一一有过一次会面。蒋介石是想劝说田中一一让日本不要干涉北伐，但是田中一一的意见是让蒋介石不要过长江，国民政府和北洋政府应该划江而治，建立南北。蒋介石当然不二同意。蒋介石在回国之后继续北伐，一路打到了济南。日本为了帮助张作霖，也是为了保护他们自己的满蒙权益，决定对中国出兵干涉北伐。日本从本土出兵到济南，造成了1928年5月3号的济南惨案。蒋介石并没有跟日军交战，而是绕过济南继续北伐。日本紧急把山东的一部分兵力往天津，同时向蒋介石发出了武力威胁。蒋介石表态，他说如果张作霖的部队撤出京津，北伐军在天津方面将进军至静海止，北伐军在北京方向将进军至长辛店止。的表态之后，日本也向张作霖发布武力威胁。日本逼迫张作霖放弃北洋政治，退回到关外，不要给北伐军进攻东北地区的借口。张作霖看到大势去，已决定听从日本的支援东三省。就在张作霖坐火车回奉天的路上，被日本关东军给炸死了。这就是黄谷屯事件。1928年6月3号晚上，张作霖乘坐火车离开北京。第二天凌晨，当张作霖的火车开到陈阳附近黄谷屯路段时，火车车厢被预先埋伏的炸药给炸飞了。张作霖当场被炸成重伤，事后不治身亡。当时是一个谜团，嫌疑人最大的是日本，但是日本并没有承认。在战争之后，随着一系列资料的公开，这个谜团被解开。策划黄谷屯事件是日本关东司令部的高级参谋河本大作。在战争结束后，1953年4月11号，河本大作在抚顺战犯管理所写下笔供，很明确地承认了自己谋害张作霖的事实。他供词的原文是这样写的：
当时东北军败退出关，关东军东方会议的决议准备对东北军进行缴械。但是当时的规定，关东军在南满铁路所属的地方开展军事行动，必须首向田中义一的一种特殊背署令。而田中义一由于受贿指挥关系和张作是一伙的，所以他迟迟不肯签字。于是关东军就这样错过了对东北军缴械的最佳时机。因此，居住在东北地区的日本侨民感到极其不安。表面上，关东军表现出了非常的不满。如果晚一点缴械，就可能要与东北军发生直接的火力并了。而以此，还不如干脆直接杀掉张作霖，并以此打乱东北军的系统。暗杀张作霖的决定是关东军司令官冈仓太郎做出的。荒芜屯守备队第4中队队长冈铁南答应接受实际爆炸的任务，最终是由宫铁南爆炸装置，而将张作霖给予炸死的。这是河本大作在战事结束后的供词。但在事变发生之后，6月16号，日本军部把第1号嫌疑犯河本大作从中国东北紧急通报东京。日本军部对河本大作展开了长达1周的讯问。日本调查后很快就查明了事情之后的真相。日本政府如何处理这个事件呢？重光葵在战后表示，张作是被河本大罪谋害的。当年裕仁天皇知道此事是关东军做的灵之后，立即命令日本关系要严查责任人员，紧张惩罚，以维护日本的国际信誉。但是日本陆军省却反对公布本案的真相。陆军省理由是为了不影响日本的国际形象，加上公开本案真相并公开处罚责任人，还不如让本案永远在云里雾中。日本则可以糊弄国际舆论，逃脱道义的谴责。最后呢，日本采取了陆军省的方案，并没有公布事件的真相。这是日本关东军谋杀张作的真相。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关东军为什么要炸死张作霖？张作霖已经听从日本的劝告退回东三省了，关东军为什么还要炸死他？这跟日本的内阁和日本军部对张作霖不同的态度有关了。1927年6月，日本在东京召开东方会议。这次东方会议是个很重要的日本内阁，陆军省参谋本部、大藏省、关东高级官、关东军司令都参加了这次会议。这次东方会议的目的是，日本将决定对中国的进一步战略计划。在会议上，日本各方面都同意实施满蒙分离的政策。满蒙分离就是把东北中国从分离出去，但是对于如何打垮张作霖，却产生了不同的意见。日本放弃了2派意见，一派继续支援援植张作霖，另一派日本支援干掉张作霖，日本直接占领东北。支援张作霖的是日本内阁和陆军省高层，他们考虑的是英美等国际关系的处理，不能直接占领东北。如果出兵直接占领东北，引发的国际争端是日本难以承受的。外一派承干掉张作的是陆军省和关东军的少壮派，他们认为张作霖忘恩负义，靠张作霖是无法实现日本在临满洲发展利益的，必须干掉他，然后日本直接占领东北。这2派的闭合在东方会议上并没有达成一致，最后关东军的一部分军官私自策划了炸死张作的方案。在炸死张作霖之后，日本内阁虽然不满意，但是呢也只能接受了事实，而且对案件日本主犯也没有严惩。这次的事件也引发了日本政军制度开始转向狂热的少壮派，绑架了军部，军部又绑架了文官政府，逐渐走上了一条不归路。关东军本来的设想是在张作霖被炸死之后，日本肯定会出现混乱，关东军可以趁机发动乱突袭，然后占领东北。但他们想象中的混乱并没有出现，张学良彻底占领了东北军，而且张学良不顾人的威胁，顺国民政府，东北一致，实现了国家统一。关东军占领东北的目的并没有实现，这件事发生了3年，他们再次隐瞒日本政府密谋，发动了9件事变。好了，那关于张作霖就讲到这里了。